流感病毒又来了，家里备好一碗水。最近啊，天气一会儿冷一会儿热，门诊流感的患者呢就越来越多了。身边呢也有朋友开始感染了，一直在咳嗽，非常的难受。自己咳呢倒还好，就怕家里啊老人小孩中招了。不过呢也别太紧张，今天呢就教你在家常备一碗水。材料呢也很简单，就是取生姜3片，枸杞呢1小把，红枣4颗，白萝卜、雪梨切块一起煮水喝。这碗水啊能够生津止渴、润肺止咳，其中呢生姜是解表散寒的，能够帮助人体啊提高阳气。您记住了吗？